现在目前呢是28吧，只要是头脸部的都有来过。因为我们其实遗体最重要的就是他的面容嘛，才能够安慰到家属嘛。也没有说把他这个缝得很妥适的话，他那个脸部会是扭曲的，那家属看的就心里会难受。那个 YouTube 那个网红啊，他的会困难，比较破碎，他的会比较困难。我们会很严谨的去处理他，因为昨天我有答应他的哥哥和弟弟，他照片也给我了，对，所以我们会尽全力帮他，尽量让他完整。我先感谢大家对于想成，对于心想事成韩德凯文生的一个支持跟关注。那目前他的状况就是，我们之后会邀请，就是我们有邀请七六行者的老师们帮忙修复，让他可以回到最完整的面容，就是我们三兄弟会一起回到高雄。对，所以很谢谢广大的粉丝你们的支持跟关注，谢谢你们。觉得哥哥和弟弟都很棒，那他们今天送衣服来，那买了就是纹身的那个，就是他的风格的衣服，所以我们修复完了以后会让纹身穿他的风格的衣服，而不是穿那种我们一般的兽人，我们会让他帅帅的，还而且就是尽量能够让他像以前那样子的阳光。